海军陆战队新训中心在111年遗失了手枪，指挥官潘东升默许了所属的营长林家威等人共谋以仿真模型枪来伪充真枪。监察院弹劾了潘东升还有林家威，并且移送了惩戒。那么惩戒法院判决两个人各修职6月，可上诉。 好，再来我们看到耗资了2.3亿元，以台海战争为背景的电视剧《零日攻击》将在明年要上映。不过这一出戏啊，是由联电创办人曹星辰投资。那么前国安会的副秘书长林景昌，还有民进党立委沈柏阳等人是担任顾问，所以清一色都是政律背景的人，也遭质疑是一部绿色军教片。对此，前中广董事长赵少康直言，明年刚好是选举年哦，显然又是民进党为了选举的认知作战。 约翰，你跟你的其中的男人一起在中间点好吗？OK， 台海战争剧《零日攻击》男女主角上周举行发布会，这出号称曹星辰也出资演绎战争发生前7日的史诗级影集，被质疑是在大内宣。先看剧情开始，电视台报道，中共军机落海，解放军以搜救名义封锁我国周边海域，以搜索为事由引发战争，这不就是1937年的卢沟桥事变吗？桥段。 也太老梗了吧！如果是卢沟桥的剧情的话呢，那请问一下，台湾的军队到底是日军还是中国军队呢？干嘛运8掉下去才什么封锁台湾？装校欸，现在不就封锁了吗？2024年核定纪念还需要运8掉下去，哪需要掉下去啊？另外，剧中正值政权交接，现任总统是女性，也让人联想，难道是指卢秀燕？但要是卢秀燕当总统，大陆打来的机会有比赖清德高吗？《零日攻击》想要塑造的是台湾人。 看起来随时会被解放军挨打，就民进党现在政府的一些反应来说，事实上4个字为如累卵，根本不用你拍。它的剧情里面还是融入了很多像是第五纵队啊，那因为他请了沈柏雅嘛。 除了沈柏阳在顾问团中，名单还包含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林景昌、文总秘书长李厚庆，清一色政律背景，而出资的除了有企业家曹星辰，还有文化部、中华电信、高雄市府等单位，遭质疑成了绿色军教片。预告是明年推出，为什么？又跟选举有关了吗？为民进党的认知作战，然后1000万文化部就补助7000万。 哦，那曹先生到底出多少钱也没讲。如果今天曹董要就你就全部都自己出资嘛，你不要拿政府补助，要不然就是得奖，要不然就是卖座。如果这两个得不到的话，你还拿政府补助，那就是为了内选。 结合选举考量，兼顾认知作战，甚至还能培养绿色产业链，一举多得的戏剧，的确堪称史诗级。记者石文贤、张良浩台北报道。 好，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NCC的新任委员审查在立法院卡关。那么，行政院在昨天驱函 NCC， 令即将卸任的现任副主委翁柏宗延任，并且代理主委。对此，国民党立委翁晓玲就痛批了这样的举动，等于是趁着三读通过的国家通传会组织法还没有上路偷渡翁柏宗。民进党耍诈非常的不尊重立法院。那国民党立委黄建豪他也大酸，行政院带头钻法律漏洞，难怪台湾的诈骗集团这么新。 行政院则表示，为了维护NCC正常的运作，相关的程序都是依法办理。那翁柏宗他本人也回应，相关的法规解释或是任期由行政院解释。 所以行政院昨天是以这个为了避免 NCC 空转为理由，所以呢，他们发函要求副主委翁柏宗，他明天起要延任，并且还代理主委的职务。那行政院呢，让翁柏宗延任有两大意义哦，第一个就是要对抗立法院嘛，再来就是新任委员呢是持续的难产。 好，我们来看到原定7月上路的内政部社宅租金分级收费原则草案，因为民团还有地方政府仍然有杂音，所以政策持续的喊卡，更被审计部点名会影响民众申请意愿与居住权。那民团已经着手拟定了民间版本的住宅法修正草案，希望以所得作为原则，而不是单纯以弱势身份来判定。但是内政部的态度保留，说后续要与地方还有民团继续的讨论，不全然是以所得为标准。
另外300亿元扩大租金补贴上路至今，不仅是出现了1.4万件易发的情势，更爆发了有100件以上的诈领风暴。审计部就揭露了内政部的国土管理署没有落实审核，导致租金补贴易发遭诈领，尚待追缴的易领金额是高达了1.2亿元。那国土署也坦承将会进一步的加强监管还有审核的机制，并且会追究诈领人士的刑事责任，也呼吁民众千万不要以身试法。对美大量的军购延宕，审计部报告指出，截至去年底，滞留在美方的合约终止准备金大约是新台币244亿元。国防部按审计部的要求，予以银行担保信用状取代，但是银行资格不符，希望美方可以放宽标准。那对此，美方强调应该考量不损及美方的权益，以及各军购国一致性的做法，还要评估，等于是给了软钉子。对华政策跨国议会联盟 IPAC 峰会呢，是首度移师台湾举行。总统赖清德致辞就表示，中国不断的对周边国家进行军事恫吓，也借由外交打压进行经济胁迫，甚至利用了网络攻击战做假讯息，威权主义对外扩张。他直指就是乌俄战争的支持者，中国的威胁就是对世界的威胁。中国威权主义的对外扩张，除了对周边国家进行军事恫吓，也借由外交打压、经济胁迫、网络攻击、散布作假讯息等手段，不断提升灰色地带侵扰，破坏区域的和平稳定。此外，中国的扩权行为也经常是透过法律战，或是扭曲历史。法律是公平正义的防线，历史是自我反省的镜子，也不能够拿来作为对外侵略的借口。稍后各位将探讨的联合国大会第2758号决议与一中原则不当连接，企图用来限缩台湾的国际参与，并且建构中国武力犯台的法律依据。我要强调，中国对任何一个国家的威胁，就是对世界的威胁。台湾会尽一切力量跟民族伙伴共同撑起民族保护伞，让民族伙伴国家免于威权扩张的威胁，携手促进世界的民主、和平与繁荣，这是我们对国际社会的承诺，也是台湾当前的全球愿景。台湾会致力维护区域的和平稳定，不卑不亢，维持现状。我们也愿意在对等尊严的原则下，以对话取代对抗，交流取代围堵，和中国进行交流，降低冲突，达到台海的和平稳定。以上我所提出的行动方案，将团结所有国人力量来落实。我们要以团结的民主台湾，为全世界做出更多的贡献。台湾需要世界，世界也需要台湾，促进民主、和平、繁荣，是全球共同的目标。IPAC 的历来年会都是在会员国举行的，却在赖清德就任总统、两岸关系紧绷之际，本届的年会是刻意选在非会员国的台湾举行，还以台海和平与稳定作为议程主轴，挑衅对岸的意味看起来是十分的浓厚。那 IPAC 究竟是真的想要维护台海和平，还是有国际政治势力在背后操作呢？杞人疑窦。那由于这个组织它被视为是有抗中的色彩，所以性质是十分的敏感。民进党立委王定宇就说，在野党刻意的杯葛导致我们无法参加内部会议。那民众党立委陈昭之他就反呛说说谎。那国民党立委谢依凤认为应该要以台海和平为优先的任务。那真正前是大酸啊，不管蓝营怎么做好，民进党持续的抹红，因为抹红就是民进党现在唯一能够做的事情。这是 IPAC 首次在非会员国举办这样子的年度峰会。在礼拜一之前，比较遗憾的哈，就是说在野党也许有各种理由啊都没有出席，所以今天早上的 inner meeting 我们就没办法参加。到目前为止哈，还是只有民进党的委员，还有两位民众党的委员来参与下午的议程。我们还是抱着期待的心，希望国民党委员不要因为担心中国的抗议、中共的不喜欢啊，
就不来参加，这样不好。有民进党的委员指控我们民众党不参加今天的 IPAC 会议，这完全是错误。我们本党本来就有两位委员有报名参加，就吴春成委员跟陈昭之委员，但因为第一段是属于这个 IPAC 的内部的那个会员的会议，所以我们不是内部的会员，本来就没有参加。但是参这个后半段的这个 Lightning Talk 啊，就是说短演讲，我们本来就要参加。好啊，我现在就在会场。那我至少会继续待到这个台湾场次的演讲完，有包括这个赖总统他的演讲之后。欢迎跨国的国会议员来到台湾举办论坛，让台湾的国际能见度能够展开。但是民进党也不要每次都骂国民党，国民党虽然是在野党，但是也背负着维系台海和平稳定以及能够让两岸沟通的管道顺畅的这样子的一个使命。那我们还是以台湾民众最大的福祉为优先，能够维系台海和平稳定、印太安全为重要。每个委员都有他们的独立性哈，那我在想说，每个委员一定要考虑他们本身的一个状态哦，去考虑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我想说，如果说没有蓝营的委员要去参加这个状态的时候，那肯定就是没有委员要去。不管蓝营怎么做，民进党肯定都是持续的抹红，因为抹红就是他们现在唯一能够做的事情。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